男人过了56岁，记好这3个小药方，调理全身上下不舒服。第一个，龙胆泻肝丸，适用于四处瘙痒、口苦、口干、尿淌的男性朋友，可以清肝胆、利湿热。第二个，红枣止汗颗粒，很多人上了年纪以后爱打鼾，有时甚至还会变形，这种呼吸反复暂停，影响血氧，容易引发血压波动、血管收缩，增加心梗、脑梗风险。从中医角度看，汗症多与肺气郁闭、痰阻气道有关，可在医生辩证下尝试宣肺利咽的中成药，如止汗颗粒，能宣肺理气，通畅气道。第三个，金匮肾气丸，适用于气液次数多、腰膝酸软、小便不畅的朋友，用它能温补肾阳、化气行水。你记住了吗？